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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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写信的快乐。爸爸天不亮就起床上班去了。他就不能等我醒了以后再去上班吗？你爸爸为了造大桥，这个月每天都要早出晚归，真没劲。造桥是大事，大桥造好后，叔叔阿姨上班不要乘船，那多好啊。那我们到外婆家去也不要乘船了吗？对呀、到那时候我们乘小轿车就可以过江了。可是大桥不造好，我就见不到小头爸爸了。我不睡，我要等小头爸爸。不行，太晚了。大头儿子，我和他已经有好几天没见面了。大头儿子一早醒来啊，就找你小头爸爸。晚上很晚了也不肯睡，一定要等你小头爸爸回来。你得想法子，要不这样下去，大头儿子要生病了。我是得想个办法。小头爸爸呢？我不是说了，小头爸爸为了大桥早日合拢，每天都要早出晚归吗？那我又见不到他了。你爸爸给你留了一件东西。东西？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，在你房间里呢。啊，信！再见。啊，小头爸爸给我写信了，小头爸爸给我写信了。妈妈啊，你看我的信。妈妈你看，快看呀。小头爸爸都写了些什么。